好，在今天呢第十六任的总统就职大典上，那么可以看到赖清德首先呢从立法院长韩国瑜手中接下了中华民国之玺、荣典之玺，还有总统之印以及总统之章，正式就任中华民国总统。那么在这部分呢，大家也来关注了这个总统还有总统夫人今天的这个穿搭，好，都是呢别具用心。那么赖清德一如过往重大场合戏上是最爱的一个紫斑蝶、紫色的领带，还有油菜蔡华雄针以及这个深蓝色的西装，而总统夫人呢，你可以看到，好，吴美如她穿上是黑洋装、粉外套，首次亮相。那么跟这个赖清德、好友总统夫人以及蔡英文、萧美琴也一块来合照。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部分呢，在今天好一片呢，大家这个观礼嘉宾好都是这个深色的哦西装。那可以看到总统夫人今天也是特别的亮眼哦。那么在今天我们大家除了来关注两个人的造型穿搭之外，还有就是在现在新任总统上任，那么也签署了任内的首份的公文，特别选择这个是台制的手工钢笔，你可以看到这是来自台南麻豆的品牌，那么用的是这个木手工，来用纯木而且手工打造的一个台湾的钢笔 Made in Taiwan， 特别呢来签署他首份的公文。同时在今天就任还有谁来出席呢？包含了亲民党主席宋楚瑜，那么在这个部分还有你可以看到，好，柯文哲也来了，还有呢这个蒋万安也到了现场。那同时这是谢依的部分，他是唯一现身的蓝委，也希望赖清德能够启动朝野对话。那至于在新北市长的部分呢，在今天可以看到侯友宜在今天没有来到现场，但是花来了。好，另外呢还有就是这个国民党主席朱一伦并没有现身，那么在这个部分国民党的立院党团书记长洪孟楷也表示党团不会出席，但是你可以看到谢依凤是来到了现场，他说他是以立委的身份来出席。那么政党的大咖互动当然是大家关注的焦点，刚提到朱立伦，好，还有这个侯友宜双双缺席，送上了花，送给了赖清德，送给了萧美琴。那么谢依凤来到现场，观礼台上就可以明显的看出，事实上有一些位置是空的。好，民众党的党主席柯文哲带领的是党籍的立委出席。那六都的部分，蒋万安还有卢秀燕到现场。那蒋万安时不时还跟在柯建铭的部分好交头接耳。空军直升机悬挂区服国旗，后头还有两架黑鹰直升机伴飞，通过总统府上空宣告新政府正式来临。中华职棒四大强头领唱国歌，正副总统赖清德、萧美琴通通开口一起唱，随后重头戏空军战机冲场。空军三大主力战机包括 F-16V、 IDF 金国号还有幻象2000排成大雁队形冲过总统府上空，最后雷虎小组喷彩烟划过天际，赖政府正式上路。传出空军为了避免共军侵扰，特定下令召回所有的飞行员待命，国军各基地飞弹部队进入警戒，而总统府前广场聚集超过1000人观礼，民众直呼超开心，都很开心，太开心，非常开心。这回外宾团根据外交部统计，有51团，超过508名外宾，包括我国欧洲友邦、教廷以及美日等国都指派特使团参与。赖清德的家人，包括98岁当国策顾问的舅舅童勇，还有表姐夫也罕见出现在荧光幕前。不过观礼台上左半部空位超过一大半，因为在野第一大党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以及党籍立委大缺席，只剩蓝委谢依凤独自抵达会场。既然党团大会都已经有做出决议了，那个别委员的行为就有个别委员对外自行说明负责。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也率党籍立委出席，前阁揆陈建仁上前握手致意。六都首长包括蓝营台北市长蒋万安跟桃园市长张善政有说有笑，蒋万安还不时探出头来跟一旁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聊天。另外台中市长卢秀燕也到场，唯独新北市长侯友宜缺席，专程向议会请假，亲自北上来参加总统的就职典礼。那祝福我们国家国运昌隆，人民幸福。赖清德就职大典在野互动成为焦点，赖清德说两岸的未来要不卑不吭维持现状，新政府上路，百姓期待两岸大开放大交流，减缓两岸紧张局势。记者张六池、王志恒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
好，再看到520总统就职典礼，那么主视觉在这里，我们带大家来看一看，你觉得有像吗？这是来自粉专高雄林小姐，她就指出说，在就职典礼主视觉风格居然跟这两位，好，这是外国的艺术家的彩色线条，她认为这个画风呢是高度的相似。还有网友说已经写了邮件告诉画家说被抄袭了，支持赶快来提告。也有人大酸绿超人有什么问题呢？侧翼会护航，理由想好了，都是认知。作战，这是台湾设计师先设计的，好，致敬参考，绝对不是抄袭。好，这是呢可以看到，这是在这个高雄的林小姐，她认为说似乎好是有高度的一个相似的部分。那么再来看到总统赖清德在今天就职，那么国民党团的书记长洪孟楷表示党团不会出席，但是今天看到了是国民党立委谢依凤，她来到了现场，她说是以立委的身份出席，也希望朝野不要对立，在近期的争议法案可以好好沟通，并且讨论出个方向，也呼吁总统赖清德上任之后应该跟这一党启动对话。大家的确哦，希望说不要参与这个就是就职典礼，但是我认为身为中华民国的立法委员，大家看到立法院发生了这样子非常严重的这个推挤，大家希望未来我们可以进一步能够沟通，能够协商，为了台湾的这些法案能够讨论出一个好的方向。那当然这有历史的共业，柯建铭总召他最清楚了，这是过去大家对于民进党他们强行通过法案的这样子一个过程的就是反馈。那如果未来不要继续这样子舞斗，是不是可以回到大家正常来讨论这些法案？大家都不乐见国会这样子的争议，那希望就是赖清德总统拿出最大的善意，与在野党最大的主席来进行沟通，以及也希望说柯建铭总召不要把所有的责任都放在韩院长的身上，毕竟协商不是协商的内容以及实质讨论的内容才是非常重要的。好，再看到呢520，那么今天是总统赖清德副总萧美琴宣誓就职，国军除了支援礼兵的勤务之外，在今天还出动了是运输直升机，吊挂了巨幅的国旗，并且由空军雷虎小组压轴登场，彩带队行通过总府上空，也喷彩烟冲场来向总统致意。在稍早画面，我们带大家一块来关心，把时间交给张淑涵。好，主观众持续来关心第16任总统副总统的就职典礼在今天登场了。今年除了国军联合乐队出动了306个人进行组曲演奏以及花式操枪之外，今年国防部特别扩大了空中战机的操演内容，在礼唱国歌时主要是由陆军契努克运输直升机吊挂长18公尺宽12公尺的巨幅国旗率先进场，前后更是由黑鹰直升机包围护卫，由北向南编队飞行通过了会场的上空，紧接着快速梯队由多部的战机依序组成五机编队冲场，并且呢是以大雁的队形由北向南通过了总统府的上空，表达对三军统帅以及各国嘉宾的致意以及欢迎。最后大会结束的合唱阶段，则是由压轴的空军雷虎特技小组 AT3 教练机踩大雁的队形，通过观礼台的上空，并在空中释放了蓝白红的彩烟，也是代表了青天白日满地红的蓝白红三个颜色，场面可以说是相当的震撼，也为本次的就职典礼画下了圆满句点。以上两镜情形，选镜头交还棚内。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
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